同学们，我们如果视讯短片做完之后，最后的动作就是要做音乐的剪辑咯。好，首先请你把视讯短片打开。这里请记得把上次做的影片，我们放在影片草稿中。好，把影片草稿打开。好，就要开始我们做音乐剪辑的动作。那音乐剪辑会在哪个地方呢？各位请看画面的下缘，这个地方。好，请各位往左移。你是否有看到音乐？对，就是音乐这个部分。音乐，好，请各位点选音乐。好，这边就会看到说，上次老师教各位，你把第一个文本朗读，好，第一轨是文本朗读，好，第二轨是音效，好，这是紫色的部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进行第三轨的背景音乐的录制。因为片头这边有音乐，所以我们的背景音乐切入点在特效的中间线这个地方。好，请按下缘的左侧音乐。好，就是这个地方。好，各位点选音乐。因为当初我们看音乐的部分，我大概是要配20秒左右。这边可能各位要花点时间去选举不同的类别，去找到你希望的音乐。因为你初次练习的时候，你大概就以你手上的音乐的大小来做。比如说我看到这个 Country Girl， 我先点选试听。如果你听了觉得不错呢，请你按右侧的套用。记得按套用。好，点选套用之后，它就会将这整段音乐套在我们的第三轨的背景音乐之中。各位看到，因为它超出了我们的背景音乐的时间，那这个地方你就要必须做头尾的切割。切割的模式呢，请你点选第三轨的音乐，使其反白。下缘你是不是有看到分割？你就点选分割。它就会将音轨分成2部分。那不要的部分，你就可以按下缘的删除。这是在处理音乐，你必须有去头去尾修正的一个概念。最后你试听之后，你发现说，音乐可能本身的音量会大于我们前面的旁白。那这时候呢，你就要去选择音量的调整。那音量调整在什么地方呢？就在这里下缘的地方有个音量。各位点选音量之后，将预设值你调到大概30左右，就会造成你整个音乐的一个完整性。最后请记得一定要再试听一次，包括有片头的音乐，还有第一轨的旁白、第二轨的音效，以及第三轨的背景音乐。那最后是不是完整的 ending 呢 ？OK， 我们今天课程到这边，请记得你做完之后一定要打勾。为了下次的继续操作呢，你可以按左上角的储存草稿并退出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边，我们下一次见喽。